2023年第9月2日3时30分，以强台风级在珠海市金湾区沿海登陆。登陆时，中心附近最大风力14级，45米每秒，中心最低气压950百帕。台风苏拉将以15至20公里的时速，沿着广东海岸线向西偏南方向移动，强度逐渐减弱。今天粤西迎来风雨最强时段，澳门、珠海、中山等地都可能遭遇暴雨或大暴雨。另一个台风海葵将于3日傍晚前后在台湾岛东南部沿海登陆，逐渐向福建南部到广东东部沿海靠近。大家注意防范！